shit. Hello， 我是江江。今天呢，出了，应该是昨天就出了，然后你会收到一封信。那这封信呢是夺宝行动，他会告诉你有一张图，你可以辨识这个宝藏的位置。那这个任务呢，它有随机20个类似像这样的照片，然后每个上线的接到的都不一样，所以就可能每个位置都不同吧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在这个桥的这个区域啊，我们先去看一下。OK， 它直接标示给你了，在这个地方。那我们就打给我，我们先飞过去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已经到这个桥这边了。那这个黄色的地点涵盖的地方非常的大，可以看到说这一整个区域，真的找不太到什么地方啊。OK， 那这个桥的这张纸呢，会在这个树上面。OK， 这边调查线索。宝藏使我妻子李子善他已经不在这了，我把他移走了。你们这群混蛋，永远也别想找到。OK， 那我们就离开，我们就会接到一个调查所有线索，并找出宝藏。OK， 当你拿到那张纸之后呢，会看到有三个问号。这三个问号，如果你找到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找到那个宝箱，所以我们找最近的好了。OK， 我们先从这个开始吧。OK， 那这个呢还蛮容易的，三个管子，然后旁边是油桶的这棵树后面可以发现枪的盒子，哎，哇哦！想要获得一个线索啦。OK， 最近的在对面的一个问号，看一下，标示一下地图。OK， 那这个区域呢，你要找另外一个线索。这个线索呢，在这个房子里面。地上有一把布满血迹的铲子，这应该是杀人凶器吧。OK， 已经获得第二个线索，那我们第三个线索呢？非常的远。哎呀，造成警方的通缉了。OK， 那他会在这个小山缝里面。发现一具尸体。哇塞，他的头怎么了？好，发现三个线索了，然后你就会看到地图上面有一个金色的箱子，警察来了，真麻烦。
OK， 那个箱子在这里，按哦。啊，地上有两具尸体，这两个人应该是决斗，然后他的宝藏就藏在这里。哇，找到宝藏了，双动式左轮手枪，来看一下。它是一把即将要推出的辟邪狂杀的彩蛋。那现在解锁了嘛，武器店就可以买，但是买的话只能买子弹，不能改装。看一下第一人称。OK， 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呢，赶快帮我按个大大的喜欢，然后多多分享出去，然后也祝你早日找到你的宝藏哦，我们下次再见。